家好，欢迎收看365折扣好介绍，又是我 Victoria 为大家介绍折扣信息的时候了。本周我们又有很多最新最劲爆的折扣信息要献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秋高气爽，这么好的天气一定要出去走走。如果您也喜欢到 Niagara Falls，现在只需45元即可享162元的旅游套餐，详情请到以下网站查询。又是时候为个人衣橱添置秋冬新衣了，现在 Forever 21特定外套有半价，详情请到以下网站查询。大家都知道 ANF 的 Sweatpan 最受欢迎了，由原价的64元现在减至34元，有多种款式和样色，喜欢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了。想要在职场上战无不胜，那么就一定要到 SmartSets 购买职业套装了。大特卖期间购买指定产品甚至可获半折优惠。由即日起至11月6日，只要您到 CS购买倩碧产品满28.5元，即可获得价值75元的七件套礼品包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。有想试试那韩国 Raka Resto Lunch 那些韩国 Fusion Tapas 美食吗？现在只要购买15元优惠券，于星期二三即可享用35元的食物，于星期四及星期日使用即可享30元的食物，那么好的优惠怎能错过呢？详情请到以下网站查询。好的，本期节目就到此结束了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